直流机电疏反应的改善。第二个方法，电器的方法。好了，第二个方法叫做电器的方法。那电器的方法怎么样才能减少电疏反应呢？就是怎样？好，电器的方法，它就是产生坏。这个坏要来干嘛？抵消谁？很好，抵消我的花烟。好，抵消我的花烟。好，那我的方法有两个，哪两个？第一个叫做中间极法，第二个方法叫做什么呢？补偿绕组。来走，好来，第一个中间极法什么意思呢？我的电疏电流周围会不会产生电疏磁场？会。那怎么画？来，左边是顺时针还是逆时针？顺时针，对不对？好，左边是顺时针，那右边这个导体 IN 所产生的花烟呢？是怎样？最下面那个画错。最下面。然后相冲。好，我这边画错了。好，那右边呢是这样出来嘛？是逆时针。好，那我的中间极的意思是什么？我产生另外的花来抵消我的花 A。那现在我的花 A 在电疏铁芯中，它主要的方向往哪个方向？在电疏铁芯里面，我的花 A 主要的方向往哪边？是往下，有没有看到？那我这时候要抵消它，抵消这个花 A， 我要产生一个花，应该往哪个方向才对的？往上。好，所以我会想办法去产生出另外一个花，没错吧？来抵消我的花 A 嘛。两个大小应该要如何？一样，能不能说我的花 A 10韦伯产生的花 A 20韦伯？那不是还是一样的方式？那如果说我的花 A 10韦伯产生的是10韦伯，那就刚好抵消掉了，可以接受吗？所以两个应该要正常要一样。好，这样子产生的花，我已经知道是从下面往上面，因此 N 极在哪里？产生的花这个 N 极在哪里？上面还是下面？下面应该什么极 ？N 极，上面什么极？那这两个磁极，我就称它叫做什么极呢？中间极，可以接受吗？好，同样道理，电动机有没有花烟？花烟也是往哪个方向？在电疏铁芯里面，这也是往下面的方向。那我的花烟我知道是往下，那我要产生一个花，跟它方向如何？相反，抵消它嘛。那大小一样，那我这时候我的花产生的花要往哪边？是也是要往上。那我产生的这个花，那请问我的 N 在哪里 ？N。S， 好，这是理论啊，原理是这样子，这原理是这样子。好，那我怎么样去记我这个位置呢？哪一边是 N， 哪一边 S？ 好，那我们刚才已经知道我的花怎么画出来了，我的中间极的磁场怎么画出来了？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它会有哪些的问法呢？第一个，中间极的目的有两个，第一个，减少电疏反应。改善幻象，那这个改善幻象我们后面会再谈。那这个因为它改善幻象，所以我的中间极又叫幻象磁极。这个幻象我们后面会再谈。好，那我们看减少电疏反应，看一下，当我产生的这个花能不能抵消我的花烟？可不可以？那能不能改善幻象啊？那改善电疏反应呢？我的花烟有没有减少？有。那花 A 减少了之后，我的花 A 减少了之后，我的主磁极会不会受到的影响是会减少？所以这是减少电疏反应，那改善幻象后面再来谈啊。好，中间极法再来会考的叫做位置，它的位置在哪里？好，观察一下，第一个，发电机的位置，电动机的位置。好。要根据什么来看呢？第一个叫做转向，
电动机的转向跟发电机的转向会不一样。好，这个叫做转向。好，那下面这一个也是转向，好，就是我们的发电机跟电动机的转向。再来第二个动作，看主磁极，大写的 N， 大写的 S， 叫做主磁极。好，那观察一下哦，发电机转向主磁极，那我的 N， 来看这边，发电机这边怎么转的？顺时针逆时针？顺时针在旋转，我的电梳顺时针在旋转。好，这是主磁极，主磁极，这两个是中间极。请问一下 ，N 顺转向 ，N 下一个中间极是什么 ？S， 对 ，N S N，OK， 好，所以以发电机记法就是N S S， 那小写的就是什么极？中间极，小写的这个就是中间极。好，那就很容易就记起来了。好，那以电动机来看，电动机电梳是什么怎样旋转的？逆时针、顺时针？逆时针在旋转。这个 N 是中间极的主磁极，主磁极这个嘞，对 N S S， 所以电动机顺着它的转向。从主磁极 N 开始 ，N 下一个是什么 ？N 的下一个是什么 ？N 顺着电动机的转向，主磁极 N 开始 ，N 的下一个 N， 在 S 的下一个 S， 那我的中间极就可以判断出来了。所以这边要怎么写 ？N 下一个 N，S 下一个 S， 好，所以这个。就是中间极，所以位置能不能判断呢？可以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好，位置第一个讲完了，还有第二个，中间极要和电梳串联。好，我要讲第二个了，可以吗？中间极的位置，第二个，行吗？好了，中间极要和电梳串联。你看一下，电梳长得像这样子，流出去的电流叫做什么电流？电梳电流。那我刚才知道说，当我的 YA 越大，我的 YA 就怎么样？越大，成正比嘛。那我又知道说，我产生的磁场跟我的 YA 两个最好要如何？一样，因为能不能变得太多或变得太少都不好。所以我们在设计上，这两个绕足，我的中间极它也是用电磁铁的方式来完成的，所以它这边也会有绕阻。那绕阻上面会不会流电流过去？会。那你觉得这两个电流，电梳绕阻的电流，跟我中间极绕阻的电流，这两个电流应该要一样好，还是不一样好？一样好。这时候它的 Y 才会怎么样？差不多一样嘛。好，那电流要一样。那应该是要串联还是并联？串联，所以我的中间极流过中间极的电流要跟我的电梳电流一样哦，串联哦，中间极要跟我的电梳串联，这是第一个。那我们后面还会再谈，有哪些要跟电梳串联的？还有一个叫做补偿绕足，那还有一个叫做串机场绕足。好，所以跟电梳串联的有3个。好，那中间极已经知道为什么要串联了，那这2个我们后面再来谈。然后中间极是上面的，红色的，红色这个就是中间极，这2个都是中间极。下面那个第2点那个图里面的中间极。在哪里？这个。中间在这边。线圈，因为我们这个是用中间极的磁场是用线圈做出来的，我们中间极的磁力线是用线圈做出来的，所以我的这个线圈会画过来这边，这个线圈就代表中间极的线圈。那因为我的YA跟中间极的磁场要一样，所以我的电流要一样，它2个磁场才会相同。好，来看这边哦，再来
第二个方法，电解方法叫做补偿绕组。那补偿绕组它也是产生一个磁场，来抵消我的花耶。今天我不采用中间极，今天我不采用中间极。那如果我采用中间极，就不用再用其他的方法了。如果我采用了中间极，我就不用再采用其他的方式了。那我现在把中间极拿走，把中间极拿走。那我中间极一拿走之后，我现在需要用另外一个方式来产生磁场，抵消我的花耶。那请问我另外一个磁场应该怎么做？怎么样产生出来，才能使得我的花耶可以抵消掉？应该跟我的花耶的方向相同还是不相同？不相同，相反嘛。好，那观察一下怎么做。左边的花耶是顺时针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我能不能做一个逆时针的磁场给它？可不可以？我可不可以产生一个逆时针的磁场给它？可以吧？我这边是不是也可以产生一个逆时针的磁场给它？但我画的比较夸张点，可是我的概念就是，花耶是顺时针，我就弄一个逆时针；花耶是逆时针，我就弄一个顺时针的磁场给它，产生出来的，这产生出来的，可以接受吗？那我怎么产生这个花？因为有什么来产生花？因为有电流才产生磁场嘛。那我现在应该要加什么样的电流才能产生出这个逆时针的磁场？流进的还是流出的？流出的嘛。那我这时候我的绕组上面要流这个流出的电流应该要放哪里？我就把它放在哪里呢？放在我主磁极的极面上，而且这个电流方向应该怎么样？流进还是流出？流出，流出，流出。那右边的嘞，这叫流进。那这样子，这个电线上所流过的电流产生出来的磁场，我们就可以抵消电出反应。那这个绕组我们就称电补偿绕组 ，OK 吗？同样道理，左边、右边电动机，我的补偿绕组第一个位置在哪里？主磁极的极面上。电出右半边，左半边是流进去，那我的补偿绕组应该流进来流出，这边的电流应该流进来流出，流出，流出，流出。那我主磁极的另外一边的补偿绕组要怎么画？电出电流是流出，那我补偿绕组就如何？流进，可以接受吗？好，抄起来。好，再来，补偿绕组。先看这边啦，等一下一起。补偿绕组第一个目的，减少什么反应？减少电出反应。第二个好法，位置在哪里？在哪里？主磁极的极面上，主磁极的极面上，可以接受吗？位置第一个可以吗？第二个，它的电流方向跟我的 IA 的方向要如何？电出里面电流是流出的，补偿绕组电流就怎样？流进去。电出的电流是流进去，补偿绕组电流就怎样？流出来。所以电出电流方向跟补偿绕组的方向，如果在里面看的话，应该是相同还是相反？相反。好，再来。因为我的补偿绕组流过去之后，会不会产生花耶？花耶的补偿绕组，那我的补偿绕组的磁场。这个补偿绕组的磁场跟我的花耶应该要如何？大小要如何？一样嘛？能不能说花耶是10韦伯，补偿绕组20韦伯？那就不好嘛。所以这两个绕组，这都绕组，这都绕组，应该跟我的电出要怎么样？串联并联，串联。所以补偿绕组也要跟我的电出串联在一起，这时候它的电流才会一样。好，这第二个。再来，如果说我的 IA 的方向和 I 补偿绕组的方向相同，可不可以？
你觉得相同？这样讲好不好？从外面看一不一样，它串联怎么样？所以如果说我们这样讲，合不合理？也合理啊，为什么不合理？串联电流一样啊，所以从里面看是相反的，如果说从外面看，应该是相同也是对的。